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即马所收听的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事相机，由恒春仔为大家主持服务。即马要进行的单元是台语小常识。今仔日要为大家报告的是台语声调的阴、阳、平、上、去、入、并、坐这个名词。咱还未先讲台语声调的阴、阳、平、上、去、入、并、坐这个名词进前呢，咱先来练习一遍台语八声调。第一声滚，第二声滚，第三声滚，第四声滚，第五声滚，第六声滚。进前有讲过，第六声的声调甲第二声是同款的。第七声滚，第八声骨。来，搁一摆。第一声滚，第二声滚，第三声滚，第四声骨，第五声滚，第六声滚，第七声滚，第八声骨。大家复习完台语八声调了后，接落来就是要向大家报告台语声调的阴甲阳。台语声调的阴甲阳其实真简单，第一声到第四声属阴，第五声到第八声属阳。来，咱搁讲一摆。第一声到第四声属阴，第五声到第八声属阳。搁过来要讲的是平、上、去、入。台语声调的平、上、去、入，第一声是平声，嘛会当讲阴平声；第二声是上声，嘛会当讲阴上声；第三声是气声，嘛会当讲阴气声；第四声是入声，嘛会当讲阴入声；第五声是平声，嘛会当讲阳平声；第六声是上声，嘛会当讲阳上声；第七声是气声，嘛会当讲阳气声；第八声是入声，嘛会当讲阳入声。来，搁一摆。第一声是平声，嘛会当讲阴平声；第二声是上声，嘛会当讲阴上声；第三声是气声，嘛会当讲阴气声；第四声是入声，嘛会当讲阴入声；第五声是平声，嘛会当讲阳平声；第六声是上声，嘛会当讲阳上声；第七声是气声，嘛会当讲阳气声；第八声是入声，嘛会当讲阳入声。搁续来是台语声调的平声甲坐声。台语声调的平声甲坐声，伊的分别非常的简单。第一声甲第五声是平声，伊之外的第二声、第三声、第四声、第六声、第七声、第八声，拢是坐声。来，咱搁讲一摆。第一声
甲第五声是平声，伊自外的第二声、第三声、第四声、第六声、第七声、第八声，拢是仄声。今仔日向大家报告到这。以上是汉字之声广播电台恒春仔的思想机，独家奉送恒春仔的台语小常识。感谢收听，后回空中再相会。